この一撃で02は滅びる。All extinction。No是，我上的是我们这有我们。来，各位，大家最期待的这天终于来了，好不好？我知道大家在喊，然后我们今天会帮大家做一个超详细的一个开箱 ，OK 吗？我为了这件事情，我还跑去复习一下直接问，反正我们昨天都预告嘛。当然，今天就是要开我们的 ARK 我已经想它想很久了，好不好？为了让我们能提早差不多近乎半个月玩到，我还要多花1200，非常之贵啊！但是我个人觉得花絮还真的是很爽，好不好？你们现在看到这一套就是 ARK Zero 跟它专用的一个腰带 ，OK 吗？因为由于它里面搭载的东西真的是非常恐怖，日本那边都把它堪称为 CSM 规格啊，所以呢，我打算就是切割成2集。日本那边他们随便录1集都是20几分钟，甚至到30分钟，非常之夸张。你也不可能看我影片看30分钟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决定切上下半集。今天的话，我们要来玩我们的 ARK Zero 形态。然后呢，在打开这个之前，我们现在稍微看它外盒 ，ARK 跟它专用的一个腰带。这一次的话，就是它有一个半身罩，非常之帅。背部明天再讲，这个明天再讲。混线商品，所以基本上它不需要附任何的说明书在盒装上，所以它基本上在外盒的设计上，主要是以好看为主。我个人觉得这种盒子的话，就非常有收藏的价值。上面这边还有一个这个，我们看完它的外盒之后呢，我们现在就来打开它。今天不废话，有没有？今天超快速啊 ！ARK 的一个方舟驱动器，然后这边有个空槽，这个空槽明天会说，然后它的背扣跟它2个腰带，这是它的一个基本配置，基本上就是跟一般腰带差不多。废话不多说，整理一下 ARK 驱动器啊，有够帅！哇！而且这是它跟巨兽一模一样。这边的话，浓浓的一个机械感，跟它本人的那个皮套形象非常相似。因为我们 ARK 的彗星，它每次发光都是发红光，然后这边的话也是做成一个完全红色。左侧这边的话也跟概念内侧一样，就是大量的一个管线啊，还有一些外露的一个机械结构做一个设计。这样看起来更漂亮啊！因为这个腰带它一共有2个功用啊，另一个功用我明天会讲，好不好？然后另外一个功用就是跟我们白色这一块有关系。巨洞刚正常时也是有白色这一块存在，跟大家说明一下。它2个腰带就很普通，就它没什么特殊的一个纹路存在，就是很普通的腰带，只是换成全黑而已。它的背扣啊，就像采用3角的一个背扣，跟大家说明一下。各位，今天精彩了！它的台词一共有收录54句台词，要死啊！但是各位也不用担心，我已经帮你们都画好重点了，功课都帮你们做好做满了，把这个玩的彻底，然后教大家如何游玩这个之外呢，连台词全部一并翻译给你们 ，OK 吗？大工程，至少让你们代理版拿到时，可以马上快速的进入状况。OK， 那我把我腰带挂起来。有够帅！你知道很少可以看到一个腰带将这种机械骨骼作为外露的一个腰带，你知道吗？看起来就跟其他腰带不一样，而且强度看起来也不一样。开机一下。非常有 ARK 的感觉啊！然后我先跟大家说明一下啊，它上面这边有2个按键，这边跟这边有2个按键。然后呢，这个按键的话，基本上是拿来变身跟必杀技使用。然后呢，这个按键的话，就像是台词生成跟一些比较特殊的技能都会使用到这个键。OK， 既然这样，那我们先玩左边的台词键，因为呢，它的说明书一开始也是先说明台词。予測通りの結論だ。人類滅亡はすでに決まっている。どうすれば人類滅亡という結論になると思う？滅び。冠老板开始哦，这个的话我印象蛮深。问完我的灭之后呢，直接把他暴打一顿，然后就依附他身上。身をもってラーニングさせてやる。ジン、お前が裏切っていることは分かっていた。人間は滅びる。接下来的话是训的部分。貴殿あると。これの助の孫だな。这段话就像是 ARK 跟我们的 Zero One 第一次出战。一体何を言っている？どうだった？人間を騙し、もてあそぶ。人間から教わった悪意の一つだ。ヒューマギアごときに私を倒すことはできない。亡きザイアに挨拶をしてこい。よくものこのことやってこれたものだ。天津ガイ、お前は滅びる。哦，来了来了，你知道这一段是什么吗？这一段啊，就是我们的1000%社长差点1打4啊。人類は私の道具だ。道具が思考するな。何度来ても結論は変わらない。这一段剧情16句之后，灵异开始出现了。抗うな。私にはあらゆる結論が予測できている。私に忠誠を誓うか。お前が何を思考し、どう行動するか。その結論は予測できている。ただ一つの例外を除いて。ゼアが導き出す結論だ。今こそデイブレイクで果たせなかった我々の計画を実行する時だ。ゼアを滅ぼす。来ると思っていたぞ。这段话就像就是灵异打我们的 ARK。お前が望む結論は
予測できている。ジンを取り戻したいという心が透けて見えるぞ。从这边开始啊，林一跟我们的1000%社長联手打我们的阿克。まさかお前たちが組むとはな。前提を書き換え結論を予測し直した。私の目的は必ず果たされる。这一边的话，就是我们的阿克第一次战败，就是被我们的1000%社长加上01给暴打一顿。接下来就换雷开始变身。サウザーとゼロワンが協力した。私の予測にはなかったことだ。おそらく原因はゼアだろう。支障はない。衛星ゼアを乗っ取る予測はすでに立ててある。私の予測に変わりはない。ゼロワン、待っていたぞ。お前の心をつかむ術は知っている。イカズチのメモリーをラーニングすればシンギュラリティを装って操ることなどたやすい。イカズチは衛星ゼアの懐に潜るスパイ。そして衛星ゼアを乗っ取ることでイカズチの役目は完了する。お前はもう二度とゼロワンに変身できない。这一段的话就是雷欧万腰带被抢走。ようやく会えたなゼア。ここは私がいただく。ゼアは滅びた。もう私を止められる者はいない。誰一人。这时候基本上阿克已经接近神的存在了。結論はすでに予測できている。秘伝があるとお前の夢は叶わない。お前を滅ぼすことで人類滅亡は確実なものとなる。その思考は予測済みだ。理解したか。全ては予測通り。これが結論だ。这一段的话就是01被杀的那一段，但是呢，这一段的话是伊之的预测，因为どういうことだ。私の予測にこんな結論はない。有发现，他这个的话是连伊之一直在预测那一段剧情也有收录，非常之扯。他下面这一句话就像是02准备要登场了。ゼア、ありえない。ゼアは確かに滅んだはず。まさか私の予測をゼアが上回ったというのか。ありえない。前提を書き換え結論を予測。予測完了。这时候开始就是阿可跟02开始对打，互相的预测，我预测你的预测。この一撃でゼロツーは滅びる。哦，这一段精彩，这样就是我要一击打倒 02。バカな。私の予測を超えていく。なぜだ。人類の滅亡は定められている。这一段的话是他已经被02打爆，然后已经上卫星的那一段。新たな結論を予測した。ああ、これが私の意志だ。もうヒューマギアは必要ない。すべて滅ぼす。这一段话基本上他是使用灭进行一个复活。私の意志に背く気か。滅び。お前にそんなことはできない。下面真的开始时，他就依附于迅身上。接下来剧情的话，基本上就是02跟我们的灭，然后联手打我们的阿克。どうやら最初に滅びるのはお前のようだな。滅び。まだだ。すべてのヒューマギアを初期化して。何、こんな結論はありえない。这一段话基本上就是卫星已经爆炸，然后阿克亡，这一共就是他收录的一个无视句。阿克复活，转每个人的身体，然后呢，再到打02，卫星被炸，然后死亡那一段全部都有收录，我觉得算是非常非常之完整啊，还不错，连预测那一段剧情都有收录，真的是很威，好不好？非常之酷。好啦，我知道大家等得不耐烦了 ，OK 吗？让我们的阿克変身。変身。我刚才想说，怎么台词松多没有変身两个字？它的変身的话，基本上就在压这边，长压。変身。有没有阿克的変身？哦，但是这我还是再变一次啊。
这个红光真是发得超级好看，跟 Zero One 的彩色的光形成了一个鲜明的对比。这时候呢，其实它这个收录东西真的是超级完整哦。我们先玩第一个好了，插在这边这个点。这个话就像就是将恶意放出，就是他可能寄生在别人身上，就是然后啪，然后把妖怪寄宿在你身上，然后控制你这样。然后呢，第二个的话。这个音效就像就是武器精致，因为呢，基本上我们的 Arc 的话，它武器没有固定，也没有专武，它就是它想要就现场3D 打印出来，然后就直接拿来使用了。第三个这个话，基本上就是它的冲击波音效。打架的时候，有时候它就算不用动手，它就看一下你，然后就这个音效也有收录，也算是非常不错。真的是收了很精细耶！我知道大家最期待的必杀技，它的必杀技很不错，一样有3种。它的必杀技有冲击波、手跟脚这样3个。第一个冲击波。它有收录那个咚咚咚咚咚咚那个字打出来那个声音还不错哎。然后呢，第二下的话是拳。冲击波需要蓄力，因为它需要把人家困住，然后才之后在远端这样爆炸。拳的话就要别人拳要就是汇集完之后，然后直接挥过去就好了。然后第三个话是腿。这样就是我们的腿的一个必杀技了，这差不多就是它3段的一个必杀，基本上收的都蛮完整的，而且也是有做出个明显区别，我觉得算是非常不错。最后这是它近几年腰带的一个标配，就是解除变声音，2个一起啊，有没有？这样就解除变声了。这时候我们来体现一个东西，就是说有台词搭载的一个优势了。来，この一撃で02は滅びる。这就是台词配合必杀技的一个玩法。基本上刚才那一段，我觉得它是蛮经典，它就完全可以预测完成就是 Zero Two 的一个所有动向，直接讲说我一击就要打倒 Zero Two， 然后呢再配合必杀技跟飞踢，然后瞬间将 Zero Two 给踢死。但是 Zero Two 讲说我已经预测到你的预测，个人觉得如果等到完结套包发售，完结套包应该是会收录 Zero Two 那一段的一个语音，搭配这个一起玩，应该是可以做腰带对战的，好不好？等到我们拿到时，我们再实测给大家看。这个真的是完全收好收满，武器精致啊，什么东西全部都收给你，好不好？完全1分都没有少。它应该是不会再多出一个 CSN 版啊，很难啦，可能10年后吧。你愿意等10年，应该是有机会啊。第一 part 先结束 ，OK 吗？我们先停在这里好不好？因为呢这一段的话，基本上就是完整的将 Arc 的部分全部开箱完毕。Arc 能玩的东西基本上跟剧中一模一样，1分都不少。电视上使用必杀技会有噔噔噔噔那个的音效，全部都收录，真的是非常之豪华，好吗？如果你很喜欢反派的话，我个人觉得这个千万不要错过 ，OK 吗？就看它会变成下一个 Oma Joe 还是下一个 Decade 了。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 Arc 的一个开箱 ，OK 吗？然后明天的话，紧接着介绍我们的 Arc One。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支影片，如果喜欢，请帮我订阅，每周我们见。